煮了两个多小时的牛排，水已经干了，牛排在不在？看看，嗯。这可做成功了。弟弟，你和盘子快过来呀！好嘞，捞吧。哥，这颜色焦黄焦黄的了，那不挺好？嗯，谁上来了哥，那不挺好吗？快捞吧，嗯。哇，这可是成功了，最后一个，快上桌吧，弟弟。好嘞。 来，一人一把，嗯。来，素雅弟弟，尝尝。嗯，给我一招大拇指呀、啊！那不挺好吧？哥，我自己来。嗯，感觉上来了。嗯，自己来一个。 嗯哼，这味道可美极了。嗯嗯，啊，这干锅牛排太香了。嗯，牛排这部位最好吃了，我给你们两个分。嗯，这可是外焦里嫩呢。嗯，来苏雅，来摆山。嗯。 这干锅牛排，嘎耳朵都不知道。尝尝这个牛身上的板筋，嗯，这个是嚼不烂的。来，叔呀，就这一块，我们哥三个就分着吃吧。来，百色，嗯，这个像口香糖一样慢慢嚼，嗯，但是越嚼越香。 我做的这个感锅牛排，弟弟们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